又把房车开上岛了。这次的目的地很近，是距离房车场几公里的一座小岛，房车也可以乘坐轮渡一起上岛。在码头出示双码，工作人员会检查随车物品。航程10分钟不到，连人带车44块。轮渡上大多是岛上居民，没什么游客。不过遇到了一个小飞机邻居。岛上有高尔夫球场，有精致的露营地，还有俯瞰长江的飞行体验。不过我这次的目的非常纯粹，就是找一个人少景美的地儿，过几天安安静静的露营生活。狗子可以撒欢，猫咪可以爬树。所以上岛之后，我并没着急停车，而是沿着环岛公路兜了一圈。道路旁的花开得正好，空气清新，真的很适合露营。最后选了一个人少僻静的公园驻车，虽然就在路边，但几乎没什么车辆和行人。车子一停好，我就琢磨着开始做晚饭了。农贸市场里的排骨特别新鲜，一个人也不想糊弄的时候，就可以试试这样做。香喷喷的一锅三吃，还不错吧？饭后遛个狗，活到99。橘子同学现在的户外技能也是蹭蹭 up， 听着我的声音跟得特别紧，干饭都更加卖力气了。那么咱就明天见吧。不会，别不耐烦，咱们消消毒啊。我知道疼，乖宝宝啊。万万没想到，在岛上露营的第2天是以这样的慌乱收场的。一大早是被栗子的叫声喊醒的，橘子还在赖床，我就已经收拾妥当，出发去3公里外的游客中心附近做核酸了。岛上的人不多，很快就做好了。我一刻也没停留，就把车子开回了原来的露营地，简单煮了一份女巫的早餐，就带着大吉大利遛弯熟悉地形去了。不得不说，这里真的太理想了。式的露营简直太难得了，设好电子围栏，再来一层防蜱虫喷雾，就可以放心的让2小只自由玩耍了。于是乎，捕猎、扑蝶、上树、奔跑、撒欢儿。毛孩子们的欢乐时光简单又恣意，玩累了2小只还会自己回到车边。就在我觉得一切都那么完美的时候，意外发生了。哎呀，宝贝儿，你怎么了？怎么还受伤了呢？我说怎么不动？妈妈抱好不好？抱啊！橘子同学的手受伤了，而且一直不敢放下来，回到车上就缩到了角落里。我赶紧查了查岛上的宠物医院，然而事实是岛上并没有，而且5点钟之后轮渡也没有了。我使出了浑身解数，先给他的伤口消了毒，又小心翼翼地除掉了他身上沾的毛球，可孩子依旧喊痛。我知道疼，乖宝宝。虽然他不会说，但我知道除了痛，他一定又渴又饿。弄了点湿粮让他吃下，又拿冰冻过的洁面巾给他敷上。冰敷一下啊。可孩子的手还是肿起来了，我一边安抚着，一边打电话给认识的医生和朋友。在不能去医院的情况下，最靠谱的分析是有可能被蜜蜂蛰了。也许是太累了，橘子很快就睡下了。但隔天早上，我被惊呆了。BBQ 了，完了！以往在网上看到图片或者表情包都觉得好好笑，但是我现在真的笑不出来，自家的娃自己心疼啊。